我是赵康，欢迎来到 TVBS 赵康战情室。在我们现场特别来宾高嘉瑜委员、蔡壁如委员、尹乃菁小姐、柯震委员、洪孟凯委员、张思刚台北市议员。好，我们看啊，川普又有新招哈，他会搞一个叫做金穹，穹苍的穹，就是屋顶盖了啊。因为以色列有一个铁穹哦，那川普什么都要金哦，所以人家绿卡，他就叫做金卡。人家是铁穹，它叫金穹啊。那搞个飞弹防御系统，哇，这很厉害。外太空来的任何涉及的东西，不管核弹、非核弹的，这个弹道飞弹啊，什么各种巡弋飞弹啊，不管什么都可以把你抵挡住。所以说以后美国就变成一个，哇，这个金刚不坏之身哦，铜墙铁壁哦，连天都是铜墙铁壁哈。加拿大原来跟美国吵架，加拿大说我也想加入哦。川普说：“你做我的51州吧，啊，我就保护你哈。”那说是要花1750亿台币了，250亿美金哈。那力拼在他这个4年任内能够完工哈。那但是他们说什么250亿，20年可能要花25兆8500哦美金，不得了啊！而且可能都还不够哦，因为这东西都是这样，每次讲预算这样，最后真的花钱都比预算要多很多哈。那川普说：“你看我搞这个东西外太空发射飞弹，因为他们现在打到外太空去，怕从外太空打飞弹下来，你就惨了哦，你怎么拦截啊？哦，那平常拦截就是这样拦截嘛，你从上面下来拦截，所以呢现在可以了，因为有个金盖子，就打下来就被我拦截住哈，所以呢这是一个飞弹的防御计划哈。那中俄哦就很生气哦，就说发表声明。”美国，你这个金穹计划，你搞什么鬼？我们地球上打就算，你搞到太空去了，哦，那这样怎样？你搞个金穹，我们也搞个什么穹啊？钻石穹，哦，你搞我也搞，这种军事竞赛没有止境嘛？你搞我一定会搞的。你想想看，你认为中国人不搞吗？你搞我也搞啊，这是一个。第二个呢，我不但搞，我还想个办法发展一种武器，能够突破你的金穹，一定会想办法要突破你金穹嘛，哈。所以呢，这个中俄就说美国点燃核武跟太空争霸哦，你这是什么意思嘛？你这个钱好好的，你改善你的高速公路吧。美国没有一条高速公路是好的，你改善你的高铁，美国没有一条高铁哦。纽约那个地铁破破烂烂的，里面臭得要死，多少年了，对吧？你穷人一大堆哦，以前旧金山的现在市中心都有很多的游民啊等等。你这些钱呢花这个多好，你干嘛搞这个武器的？而且是无底洞啊！你搞他也搞，他搞你也搞。好，那么以色列说现在呢不怕跟川普公然决裂，不会啦，因为川普很喜欢以色列啊。那以色列准备攻击伊朗的核设施，说看看美国能不能叫伊朗呢所有的铀通通这个都不要了哦，所以你只要还有存的一些铀都不行哦，更何况浓缩铀要看你浓缩到什么地步哈。所以美国说以色列已经在调动空射的飞弹，空中的演习，预备去打啊。那以色列呢？这个那伊朗呢？最高领导人说呢，他不期待跟美国能够取得成果了哈，因为他说我们前任的伊朗领袖跟美国也没有达成成果，怎么可能现在达成什么成果呢哈？所以呢，美国提案说停止任何浓缩铀，那伊朗呢强烈反弹，所以你这个要求不合理嘛？哦，怎么可能呢？哦。那美国说，就算你只有1%的浓缩铀能力，也没有办法接受，就通通不要给我发展哦。那以色列呢，因为对加沙一直攻击，而且呢，人家要去援助啊，都给他阻断，从3月就不让援助东西进去，所以呢，死了一堆人哦，然后呢，饿死了，很多都是小孩。对，所以现在就欧洲了哈，欧洲通常他们觉得他们比较人道哈。没有死刑也是欧洲嘛，所以欧洲人看不下去了哈。英国本来跟以色列有一个贸易协商，正在协商贸易的一些条约停止啊。英国、法国、加拿大都谴责以色列哦，你这个太过头了嘛，太不合人道了，太没有人性了啊。以色列就很生气，你们忘了他们2023年炸我们吗？哦，但是对了，炸你是不对，但是呢，你现在已经是100倍报复不止了。但你现在看，就是川普一句话都不讲。美国一句话都不讲，所以美国根本是假仁假义、双重标准，从这边看出来。因为以色列是我朋友，我支持以色列啊，犹太人在美国捐很多钱呢，所以呢不能反对他。所以呢，他怎么样去轰炸加沙，
怎么样去这个阻止人家去人道援助，我通通假装不知道。不过以色列纳坦雅胡昨天也讲了，他说现在我们压力越来越大了，所以我们呢不能阻止人道援助了，但是我们一方面要加强军事攻势。我们看一下。We have a missile launch detection. 美国本土遭遇飞弹威胁，但不怕，随即启动防御系统。System has confirmed intercept. 就像以色列铁穹成功拦截飞弹，但美国这款系统更厉害，川普叫它金穹。I'm also pleased to report that the one big beautiful bill will include $25 billion for the Golden Dome. General, we're talking about $175 billion total cost. 耗资5.2兆台币的金穹，川普喊出2029年1月之前要完成，而这项浩大工程很明显是要剑指中俄日益加速的打击能力。We will protect the homeland from cruise missiles, ballistic missiles, hypersonic missiles, drones, whether they're conventional or nuclear. 不过，川普这回还特别指派太空军主导计划，因为金穹的终极目标是要拦截太空飞弹。Technologies that are more challenging here are the space-based interceptor technologies that Donald Trump talked about and harkened back to the Strategic Defense Initiative introduced by Ronald Reagan. 目前，川普已经点名，包括 L3 Harris、洛克希德马丁与雷神都要参与前期建设 ，SpaceX 在内的科技公司则会是关键供应商。Again, the 3-year timeline is going to be very ambitious in terms of the ability to turn that around. 来，佳宇，那个智恩。基本上面哦，川普他这个全世界各大的一个标题哦，大家都是用保护美国来当做是一个大标嘛，也绝对是因为 Trump 他基本上就是认为，像目前为止中国大陆、俄罗斯加北韩，他们这个所谓的防御系统，以美国现有来说，已经没有办法100%的阻挡了哦。特别他们的洲际飞弹、超音速的这个所有的这个弹道，目前来说以美国现在的系统，所以他提出这样的一个计划啊，我必须要说，1750亿美金是在3年，希望在任内就能够完成。但是，诚如刚刚主持人所提到的，20年可能要花8500亿。目前他是用税务基金来打算来做运作，但是并没有得到立法单位的同意，目前还没有。只是他这个东西一出来，所有的人都非常的好奇，他到底可以得到什么样的100%的防御率啊？那当然就是诚如刚刚所说的，铁穹在以色列当中，从2011年开始，他的确是在很多的中东的战争当中，他的防御力是相当好的。所以说呢，这个 Trump 他完全是感受到对方就是他的敌对国家，他的这个所谓的科技的进步已经是非美国所以的，他又想主导让美国变成再一次的伟大，那就必须要在这样的这个拦截系统里面能够获得一个很大的一个突破。不过目前为止大家都好像是乐观其成，不过这么大的一个经费是否会得到这个立法单位的一个同意哦？事实上现在目前还是有很多辩论的空间。倒是纳坦雅胡哦，说实在的，在 Biden 跟在 Trump 的时候都警告他如果要发动对于伊朗的任何的一个部分的话，要得到美国的一个共识。但是呢，他就是锁定了这个 Trump 是不会对他做出任何更进一步的。那以他来说的话，他也希望能够透过这个德黑兰的一个把它阻塞，能够让他们这个伊斯兰的恐怖组织不要在这个所谓的这个加萨在以色列当中造成更大的动乱，所以他就打算在这个加萨走廊这整个事件稍微平缓以后呢，开始做出这样子的一个比较攻击性的这个层面。那当然最大的部分就是他不认为美国在这个时候话讲了很多，但他不认为美国会对他采取任何的反制。如果以色列跟美国在这个时候彼此之间开始有一个内斗的话，那你想中东国家会多么样的兴奋？不过 Trump 还是非常的不高兴，为什么？因为他破坏了他在中东和平上面的很多的一个努力。如果他真的是贸然出手的话，那他美国必须要花更多的时间来去做对付。以他目前的内在的这个所谓的他们的这个经济，还有这包括外在，乌克兰都还没搞定，再加上以色列来作乱的话，我看 Trump 真的是不是靠关税就有办法解决他们经济问题，他就是一个头两个头大。所以目前还是只是在言语上交锋。那是否纳坦雅胡会真的采取进一步的举动，我就要看全世界到底给他一个什么样的压力，他才有办法阻止他了。不但如此，你看在美国国内，像哈佛大学有学生去抗议以色列，犹太人立刻把捐给哈佛大学的钱不捐了，还逼人家校长下台。同时呢，川普也说，我给你政府的补助也不给你了，就不能批评的，也不能去抗议的都不能哈。然后以色列呢，原来在加沙走廊说呢，你们北部人都给我往南部迁，我要清空北部，等到北部迁到南部，他要去打南部，然后将来呢，川普说要把这个地方作为这个什么度假胜地因为靠近这个地中海。然后呢，现在呢，这个以色列说我来吧，我要把它统统占领。然后呢，去打人家的医院，说哈马斯躲在那个医院里面
然后呢不能够援助，不可以给食物，为什么呢？说游击队会来抢食物，把这个加上哈马斯先去突击以色列，当然是不对。可是呢，你最后的这个报复已经是1000倍于当时他对你的损害嘛。你说好，他杀死你，比如说100个人，你杀死他1000个人，杀死他1万个人就算。你现在是搞了几十万人都为这个事惨不忍睹了哦。你这个已经完全不合这个比例原则了。慢慢看。这一节讨论中东战火跟美国所谓的金琼计划，我先讲结论哦。结论就是，对于台湾来讲，如果说我们真的看到有这样的一个状况的话，国际情势的改变，美国全球的战略布局，它的资源分配上来讲，是不是有所调整？那如果说资源分配有所调整的话，对于印太地区的安全或是两岸的安全，会不会有所增减？这一点是我们台湾大家要深思的。拉回来，我先讲是说，在这个金琼计划里面，因为刚刚看到这个节目。川普总统在他白宫椭圆办公室里面旁边的那个图，就是一个金色的防护罩罩着美国本土，所以它下面写的 Golden Dome for America， 就是金色的这个巨蛋直接笼罩着整个全美。那这样子它就是一个防御。以现在高科技为主，我相信这个科技绝对做得到，但是凸显了2个部分，一个就是它的费用非常的庞大，尤其是它的建制成本，现在讲到是破几十兆的一个预算费用持续的要维持住。那还有另外一个部分，就是说，那美国的人民能不能接受说现在政府做这样的事情，以及最直接的威胁是什么？因为到目前为止，好像还没有看到美国本土有任何的太空飞弹的一个攻击。那如果说没有攻击，但是他要去做这样的一个防御的话，当然大家就会想问说，是不是他有掌握什么样的一个情资，以及这样子的一个威胁来自哪里？还有要花那么大笔的一个预算去说服，不管是美国的国会，不管是美国的人民。在第2个部分，一定还是美中2大强权的一个对抗，或者是军备竞赛的一个提升，甚至大家讲是说这个金琼计划，其实某种程度上最有可能的威胁点就来自于中国以及俄罗斯。那中俄部分的这个军事竞赛这样拉升。2个礼拜前，我又在这个节目讲，其实不管是 AI 竞赛，不管是太空竞赛，不管是军备竞赛、关税竞赛，任何的这一些主题都很有可能是美中2大强权的一个 topic， 一个对焦或是聚焦的一个重点，但是会是打打停停。所以上礼拜我们才讲是说，在关税的问题有没有可能很快落幕？如果说要快，很快，因为各自试探各自的底线，但是会关税从此就不再谈论吗？也不会。美中2大一定还会持续的就关税、就贸易、就外交、就两岸、就军事、就任何的这些科技上面持续的来做竞争。这一点我相信会是未来4年川普总统任内持续在做国际情势的一个竞争。我觉得突然想到川普生意人做任何事情对他无利的，他不会做的。这个不知道图利多少那种厂商，对啊，政府不可能做这个事情嘛。对，现在只要把国安问题记出来，而且现在国安呢，这个上升到外太空了，太空的国安很重要，所以呢，到时候花这么多钱，要多少的这个厂商加进来，甚至马斯克的什么 SpaceX 啦等等之类的加进来，不知道他的朋友他的支持他的利益团体可以获得多少的好处。然后呢，一样啊，只要你记出国安问题。你反对什么？美国国安不重要吗？你不重视我们美国3亿3千万人的性命吗？你不在乎吗？你不怕老共吗？你不怕俄国吗？反对人也反对无力了。休息一下再回来。好。赖清德昨天520啊，这个就任1周年啊，他说呢，大家很关心，他两岸其实都不太谈啊。不过呢，他有说呢，这个在对等尊严下，乐意与中国交流啊。那为什么昨天都不提啊两岸关系哈？那黄奎博认为是严重到不能提了啊。那另外张五岳说呢，因为到10月是关键了，我认为根本是美国的压力了。美国说到底你要讲什么？不要再刺激他了。那他不讲刺激他的话，他不会讲啊，所以呢，干脆不讲，他又不愿意讨好他嘛，所以就不讲啊。像后来都是因为在记者会有记者问啊什么，他才讲了一些了哈。那另外呢，这个他说要对等尊严合作，国台办说他枉费心机，他是两面手法，注定失败啊。反正彼此都没什么好话。他第一个呢，你赖17项搞那个地方限制两岸交流，还有什么要交流？一方面呢，又惺惺作态，对等尊严
那事实上，你想在新两国论基础上对话，这个了无新意，枉费心机，注定失败，不跟你谈啊，不谈。那另外呢，陆委会说，老共你呢，每次要谈，你就说要遵循一中。我们什么是一中？我们不是一中我们是一中一台，我们不是中所以呢，这个你最好面对中华民国客观存在的事实，这很奇怪。如果你说你是中华民国那中华民国是不是中？是啊，中华民国是不是中国？你自己说嘛，中华民国，我们国名叫中华民国，简称台湾，这也很奇怪对不对？你中华民国就是中嘛，那我们主张的一中就是中华民国，不行呢？你说你一中是中华人民共和国，我说我一中是中华民国嘛，那好吧，只要我不否认一中，他就愿意谈嘛。以前马英九的时候，一中没有是中华人民共和国，也是中华民国，各说各话而已嘛。但至少是中国，不是外国那这种情况之下可以谈，那你这个都不承认对不对？每次你讲就一中就是中华人民共和国，谁讲的？我们什么时候认为一中是中华人民共和国？他怎么讲是他的事情好吧，反正就是不想谈就找个理由那另外呢，这个有没有美国压力邱成志说没评论，没感触，没评论，大家知道了，他感什么触呢？又不是给你压力，这给赖清德，你感什么触呢？那讲得很好像的那另外呢，这个吴峰山监察队法院，吴峰山不错了大队法院通常都是秘书长这个讲话了因为海基会只是名义上只是政府捐助他而已嘛，还有其他企业界人士很多都捐助很多人不是只有政府那所以基本上以前都是秘书长了。不过今天吴升说，你们要我上台，我也可以讲我这个态度不错那说虽然现在两会不沟通，政府不沟通，不过呢管道并没有断管道没有断，那谁给你搞这个通管道呢？到台商，还有学者，还有过去的两岸的高官有在传话了那另外呢，这个美国媒体说呢，美国你要对台湾第一个呢，要让北京相信台湾的防卫跟美国的防卫呢高度绑定，所以呢不是如果说台湾守不住，美国会来的，意思就是这样。第二个呢，要讲不支持台独，而且不能让赖清德踩红线他老是试探那个红线，那个红线一直在移动移动到最后老共忍无可忍了，那你就要怎样那另外呢，贸易战会让热战更具吸引力。就这边打贸易战，本来还有个贸易来吸引你，现在既然贸易不行了，就搞不好打热战所以呢，这个经济呢也不能那么逼了，这是美国的这个杂志这样说的。那他的这个卢比欧国务卿呢到参议院拨款委员会作证的时候呢，他说要让台湾有自卫能力啦然后呢让大陆觉得说我打你台湾，我要付出很高的代价。我打你的代价不如我的收获，那我就不打了嘛，对不对？如果我打你代价很小，收获很大，我当然就打嘛。如果我打你代价很大，收获很小，我当然就不打了。如果我打你代价很大，收获也很大，再说如果打你代价很小，收获也很小，也在考虑。然后反正就是几种的这个组合嘛所以呢，这是卢比欧的讲法而且呢，如果呢老共越南攻打台湾，时间越久了。又能够替美国争取时间就美国还要考虑要不要派兵等等，国会要不要同意等等等等。好，我们看一下，这是我们最大的本钱，这是我们和威权体制最大的区别。谁是威权体制，懂得都知道。总统赖清德在520执政周年演说，通篇不提两岸，不提中国，不提北京，跟先前将中国定义为境外敌对势力的谈话风格明显收了许多。我们更努力强化全社会防卫韧性，提出针对国安统战威胁的17项因应策略，来团结国人，抵抗分化。原本外界高度关注赖总统是否会在就职周年谈话再次强硬抗中，结果演说内容却异常安静，被外界解读，难道是美方有刻意在背后施压吗？赖总统有没有接受到国外的指示，比如说美国的指示？因为现在大家都知道，美国跟中国的关税已经谈下来了，他并不是只字未提那他提了什么？17项国安的这个因应策略赖总统在演说中不提两岸，反而在520前夕接受多家媒体专访时，大谈两岸公司并购论。赖总统这次520谈话对两岸消音，大陆国台办有最新回应。国台办发言人陈边华表示，
不管台湾地区的领导人讲什么、怎么讲，都改变不了台湾是中国一部分的地位和事实。国台办批评赖总统挑动两岸对立对抗，一方面有惺惺作态要与大陆进行交流合作，是枉费心机，注定失败。南基。赖清德一定是美国压力了啊，在美国呢，现在连川普连中美谈判有利统一和平的话都讲出来的时候，美国不希望赖清德变成是一个麻烦制造者，而这也正是我们现在要面对的最大的危机，就是川普跟习近平他们如果说真的是在今年，如同川普所说的，川普那么想要跟习近平见面，实现会面的话，他会不会就很容易出卖台湾，然后做出那种弃台的决定？因为美国学者在这前面几个月的时候啊，就是赖清德提了17条之后，就有很多的文章啊，在 Foreign Affairs 啊等等呢，就是在重提弃台论，就说美国值得为台湾来付出这么多的代价，然后牺牲跟这个中国大陆保持一个战略平衡关系的这样子的利益吗？所以赖清德呢，我觉得邱垂正讲的说哦，他们不是没有提两岸啊，他讲赖17条，正是因为呢，他不敢啊，在美国的压力下不敢提新两国论，他只敢提赖17条的时候，你就可以知道说这个人多没有用。你不敢得罪美国啊，你也不敢再继续挑衅中国，你只能够对内部呢就搞自己人啊，就是来大打这个大罢免哈，然后呢来限缩两岸交流，把这些要跟两岸交流的呢，通通都是弄成是中共同路人，所以这就是赖清德的一贯的手法，就在于是说他会怕美国的压力，所以他会收敛哈，然后呢，他对这个中国大陆呢，他又不敢真正的什么宣布台独，他不会做，他不会这样做哈，然后美国叫他乖乖，他就乖乖的。可是呢，他只要在国内呢去操作那种抗中的这个情绪，巩固他的政权，他就达到他的目的了。这就是他的520谈话的最重要的目的啊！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国台办不管赖清德有没有提新两国论啦，他基本上呢就是对他就是定性了哈。所以呢，他就今天就算是不提也罢啊，收回也罢。他就是一个被定性的台独，所以他不会跟他交往的啊。那至于在这样子的前提之下，海基会董事长吴峰山，我知道那个吴峰山董事长呢，他其实从他还没有正式就任之前，他就跟了很多媒体啊、学者啊参叙的时候呢，他就是一再的表达，就是虽然现在呢两边的那个高层没有办法这个对话哈。然后在海基会这边呢，也没有办法恢复那个制度性的协商，但是他认为呢，他可以透过这些的管道，不管是学者啦、台商啦、前任的官员啊等等哈，去传达一些我们想要这个交流的讯息。但是我想说吴董事长他可能终究会失望的啦哈，他可能想的有点太过于理想性啊，他觉得今天是赖清德呢要他出任的。好像给了他空间很大，然后他也会讲说，你赖清德，跟你赖清德可能有一些不同的意见，那赖清德是很尊重他的，他也不会你可以讲，可是两岸的这个关系的结构不是这个样子的，它是一个政治，它就是有这个政治底线，它这个政治底线就是除非两岸都共同承认台湾和大陆同属一中，这就是9·2共识，否则它没有任何的对话基础。那所以任何的交流呢都没有办法开展的，有很多其实我也很熟哦，有好几位的学者也好啦，这个什么政务官也好，他的确现在在扮演这样子的角色啊。他们也还是存着一点希望，就觉得说啊，这个赖清德呢可能会在美国的压力之下呢，有一些转变啊，或者是说，就算这个赖清德没有转变，两岸不能够恢复制度性的这个协商，起码呢有彼此有这些的学者在那边透风啊，漏点讯息啊，可以降低这个兵凶战危。我觉得当然啦，他们很愿意为两岸之间创作出一个比较和平的一个空间，是值得努力啦。可是今天的两岸情势以及未来两岸情势，会是什么样的一个状况，完全不取决于台湾，取决于习近平，
跟川普两个人对台湾的问题的共识，还有就是取决于这个赖清德呢，他会不会呢，因为为了国内的这种政治斗争，然后在下一次的选举的时候，就再大打挑衅牌，那台湾就真的很危险啊。不，基本上了哈，就是说海基会去想做什么事也不行，因为他是政府的白手套。对啊，所以呢，他后面呢还是有后面的这个主导者哦，那就是民进党政府嘛，至少赖清德，然后呢这个陆委会哦，赖清德，然后行政院陆委会，然后海基会。好，所以只要后面的这个态度不改，就很困难嘛。那赖清德策略很简单了哈，他也不是不知道了哦，反正我就是讲你不爱听的话，我就讲你嘛，对不对？什么境外敌对势力啊，就是敌国的意思嘛。川普到现在也不敢讲大陆是敌国啊，川普会讲中国是敌国也不会啊，还说我们愿意跟你们做生意啊，我们并没有切断往来啊等等嘛。那赖清德他就是敌国嘛，对不对？那对老共来讲，你就把我当成敌国，我干嘛对你好呢？那赖清德为什么讲这话呢？就是试探嘛，不断的试探，不断推那个红线，不断的红线。但我不会宣布台独，所以你没有理由打我啊，没有到打我的地步嘛。但你很生气啊，那生气他只要反应啊，他就派飞机过来啊，越中线啊，派船啊，越中线啊，围你啊，讲话骂你啊，越这样子哈，只要你不打哦，赖清德都很高兴，打了再说，但是不打。赖清德也知道你不会打，为什么？我没有跨越这个线嘛，所以你没有师出无名嘛。但只要你这样搞我，他那40%就很兴奋，那40%就哇抗中的心率这个意愿越来越强，他巩固他40%嘛，然后看是不是能够挖一点中间的嘛。他策略就是这样子啊，休息一下再回来。对。